Hey guys， 今天呢，我们要来开箱一把我非常非常喜欢的一把枪，那我们就赶快的来开箱给各位看吧。好了，那又到了大家最爱的开箱时间。那你可以看到这把枪，它就是 VMC 所推出的由 Nice Armament 授权 SR16E3 Mark II M Lock 版本。那这把枪呢，迫不及待先来跟大家来介绍这把，那我们就来打开它吧。那映入眼帘的就是这一把非常精美的 SR16E3， 先给大家看一下盒子里面有什么。这是它的说明书，维持一贯 VFC 的作风，还有一个填弹器。那再来就是这个枪本体，那我们现在把枪拿出来给大家看一下。那这就是这一把 SR16E3， 我个人是真的觉得这把非常非常的漂亮。那我们近一点拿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就是 Nice Armament 的刻字，你可以看到这是 CQB Mark II 的版本，然后鱼骨的部分它也是用 M Lock 的系统，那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个 QD 的孔位，另外一边也是，它是做双边的，然后再来看到卸弹钮的部分，一样是双边的设计，大家可以看到，包含枪机释放的地方也是双边的，还有它的射旋钮也是双边的。在它后面的这个 QD 的这个座，它也是做双边的，等于是你左右手都可以通用。枪托的部分就是海豹托，我们再看到前面这边，前面它的准心也是可调式的，然后上面有 Nice Armament 的 logo， 啊，这个火帽真的蛮帅的。我们拉开枪机给各位看一下。枪机的部分大家也可以看到，它这边也是有 Nice Armament 的 logo， 然后在这边非常精美的刻字，然后护工的部分它这边也一样有 Nice Armament 的刻字，那一样是加大的，不像我那个 Mark 18它一开始是平的。然后大家一定会很好奇为什么没有弹夹，因为弹夹我拿去做别的事情了，所以我们等一下到靶场的时候会用我原本的 VMAG 来做测试。好，那我们就直接到靶场来测试一下这把给大家看吧。好，那我们到靶场了以后，我们要来介绍这把 SR16E3。好，那我们现在就来打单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射击表现。那这就是单发的部分，那我们再来试试看连发。好，那刚刚单发试完，我们再来试连发给大家看。好，那我们现在来测一下初速，一样是用12公斤的瓦斯，1.25的 BB 弹。那今天天气有比较冷一点点，所以多多少会影响它的气化效能。现在就打个10发。好，那测完初速以后，我们来看一下这把的弹着，那我们就来看一下它单发的弹着吧。
那我们来看一下，那你可以看到差不多基本上都是在同一个点上。 Pop up 的部分我们还没有调整，到时候会再调整，因为拿到这把我就迫不及待想赶快来跟观众分享。那我们再来稍微的介绍一下它里面的东西。好，那我们从靶场这边回来以后，我们来跟大家来稍微介绍一下。那想要更详细的了解 Knights Armament 生产的这一把 SR16， 可以到雪漫武装小赵的连结来观看。小赵之前有介绍过这一把枪，那里面的内容非常非常的详尽，有兴趣的观众可以点击右上角的连结观看小赵介绍的这部影片。那我们再来回归介绍一下这家公司 Knights Armament 这家公司它的一些简史。首先呢，这一把枪是由 Knights Armament 他们所生产的一把枪。那在真枪的世界中呢， Knights Armament 这家公司它有生产出非常非常多的 AR15 的枪系，那它最有名的步枪是SR25 的半自动狙击枪。那这一把 SR16 呢，同样的它也是 Knights Armament 这家公司非常非常有名的一项产品。那它其实做最多的就是 AR15 的枪系这样。那这把呢 VFC 推出的 SR16， 我们手上这一把的版本它是 CQB 的版本，所以你可以看到它的枪管其实是比较短的。那同时 VFC 它有出卡宾版的，那卡宾版的鱼骨跟枪管就比较长，同样的它附赠你的 Iron Sight 是斜45度的，那就不像这个 CQB 版的它是附在上面。那其实这把枪呢蛮多的设计我很喜欢，包含一开始的扳机护弓以及它的双边卸弹还有双边枪机式，在使用上来说我觉得非常非常的舒服。那 Knights Armament 授权 VFC 做了这把枪呢，它的很多地方在细节其实就 VFC 一贯的作风，它该有的刻字全部都有。我相信如果你是本身是非常喜欢 KAC 这家公司的话，你一定不能错过这把 VFC 所推出的 SR16。那我个人是真的非常非常喜欢这把枪，这把枪几乎拥有了所有该有的刻字，从准心到罩门，然后以及它的枪身，包含射旋钮的部分，还有下面的扳机护弓，全部都有 Knights Armament 的刻字。好，那你们可以看到新版的这个火控，它零件除了全部都是钢制的以外，最主要的地方是它这边原本会有一个切气片，在早期的版本都有。那现在新的火控组呢，它是改用这边里面有一个内六角，然后你可以锁让它往前出来，来增加它的出气量，所以代表说它新版的枪机组也是使用新的 V3 版本，也就是它的枪机是不可调，不像 V2 版本的是可调式枪机。这把枪真的是非常非常值得你入手的一把好枪。那我们今天的开箱就到这边结束咯，我们下次再见，拜拜。